哎，大家好，有没有遇到这个情况啊？使用到一半，然后它跳灯。好，教你简单，跟你，它就是这一个排线，它这边有一个排线，它跑进去了，哦，你就把它撬出来一点，你就把它撬出来一点，如果它是全闪，就是全闪4个灯一起闪，哦，那个就是你的机器哦太脏了，哦，它有点卡住了，不然就是有那个波箱跟定值哦有压缩到，哦啊，如果是跳1、2、4，好1、3的，它就是排线接触不良，哦，你就把它撬起来就好了。